大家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一天准时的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。缤纷娱乐现在开售。深夜不想睡的你会想一些什么呢？为了约定，周深全新翻唱歌曲《不想睡》今天上线。相比于梁静茹的版本，作品在编曲之上进行了调整，以清脆鸟叫声的开篇，副歌部分呢增加了和声，让人非常惊喜。歌曲当中的中间呢还穿插了经典的吟唱，极具周深的个人音乐风格。《不想睡》收录在梁静茹2003年发表的新歌加精选集《恋爱的力量》当中，清新温柔的旋律打动了不少的歌迷，成为他的热门单曲。这首作品啊，深受到周深的喜爱，一直以来也是他个人演唱会的必唱安口曲，并由此赋予了这首歌特殊的意义。此次录音室版本经过了特别设计，也成为了他和粉丝们的一次约定。不想睡，我要陪你一整夜，我要幸福的催眠，天旋地转的晕眩。不想睡，我要陪你一整夜，我要今天的完美，不要明天的幻觉。能量满满的周深今天凌晨发微博为新歌宣传，道完晚安之后依然不想睡，并且现身微博评论区和粉丝们进行了互动，趣味十足。如今啊，越来越成熟自信的周深在音乐的世界里面更加的游刃有余了，也更加懂得带着初心前行。今年以来啊，他与多位音乐人合作，陆续推出了多首不同风格的作品，让大众看到了一个更加全面、立体、生动和鲜活的自己。这些尝试同时啊，也不断地给他带来音乐上面的新鲜感，激发他不断前进。随着作品的积累，曝光度增加，如今的周深已经成为了深受各大平台喜爱的流量级歌手。音乐演出、综艺节目工作量的骤增啊，可能留给他的睡眠时间就越来越少了。但是周深却依然保持着和歌迷通过不同方式联络沟通的习惯。这首歌《不想睡》既是对如今不少都市人生活的映照，也是他周深和歌迷之间的惺惺相惜、彼此关心的最好表达。花开不散场，历尽千帆初相见。如果说大鱼的意义是你生来就属于天际，那不想睡就是飞得再远也不会忘记的那个家吧。但是很多事情啊，它就是不完美呀。后来的事情我们都知道了，那天晚上他和他的朋友都在安慰生米，生米背地里呢是委屈的要命，但是在他面前呢、都努力的扬起了笑脸，说我们唱满了小王子，我们回家。嗨，行走江湖那么多年，其实我们哭过难受过以后都接受现实了。这世界上呢，就是有这么多的遗憾呀，大家都在默默的等，等春暖花开，夏也过了，哎，就等秋叶金黄，演唱会总会回来的，我们总会听到全新编曲的《不想睡宝宝》的。但周深在这版翻唱的诞生过程当中一定是做了相当的努力的，只是因为这是他和生米之间的约定，他就去做了。看到他大半夜的回复生米，总感觉要发出来这首歌心才安。因为啊，其实我们都已经默认歌手李梅能唱就是不会有姻缘了，我们都不会在他面前提，以免让他心里不好受。但是啊，他就是执着的想要弥补遗憾，感觉就像是我们都接受人生在世，总要默默忍受缺衡了，但他偏要告诉你至少在他那里不是这样的，他永远默默地在做，几乎不说，只有当你发现了他的心意的时候，他才会不好意思地笑笑，可能还要开玩笑地怼你两句呢，以掩饰他的一些羞涩。而在我没有看见的地方，他到底还做了多少，我们根本就不知道，因为他不一样，他永远都捧着满满的真心给我们，我们甚至觉得他比我更认真，他给我的比我能给他的要多得多了。我一个最初想着君子之交来去自由的人呐、会时常的担心我接不住他的真心。周深值得所有一切最美好的事物，他的每一份努力都会开花结果，他的每一份心意都不会被辜负。他在告诫粉丝时何尝不是告诫自己呢？大家都要严于律己，做更好的自己，不是为了别人，而是为了让自己不成为那个自己最讨厌的人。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娱乐缤纷秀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的话，那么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的同时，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旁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呢，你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啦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